你让我也想成为闪闪发光的人，这样才能跟你站在一起。其实我也曾暗淡过，是你重新把光带回来给我。我帮平安翻译一下。早上好，刚跑完操，今天天气很好。走啊，今天阳光明媚，心情也跟着明媚了起来呢。看来心情不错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想谢谢你，谢谢你昨天晚上陪着我。好像在我最无助的时候，你总会出现。十年前是这样，十年后也是。时间过得真快，没想到我十年前救的女孩，十年之后回来找我。其实有个问题，我很早就想问你了。你会记住每一个你救过的人吗？当年你救了我之后，为什么还会来医院看我？可能是在你身上看到了我的影子，看到你可能需要帮助，需要关怀。因为在我以前最无助的时候，也有一个这样的人温暖过我。小哥哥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在这里哭啊？听说了吗？胡老师家出了那么大的事儿。听说了，太惨了。这老公出任务的时候牺牲了，胡老师去医院的路上又出了车祸，哎，夫妻俩就这么走了，这就留下这么一个儿子，可不是吗？你说这孩子以后怎么办呀？这么小就没了爸妈，太可怜了。弹的竟然是妈妈写的曲子。小哥哥，好听吗？这是我最喜欢的老师教我的，他特别爱笑，他可不希望看到你哭哦。那个，
你能再谈一遍吗？那你可不许哭了哟。只是匆匆见过一面，后来我曾经去找过他，但没有再遇见到他，连他长得什么样我都忘了，记不清了。那个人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的。该不会是你的初恋吧？当然不是，别瞎说。万一他跟我一样回来找你怎么办呀？你们之间都发生过什么呀？你跟我说说。以后有机会再跟你说吧。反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为什么那个约定是10年之后？因为你很优秀呀，身上带着光，你让我也想成为闪闪发光的人，这样才能跟你站在一起。其实我也曾黯淡过，是你重新把光带回来给我。你说什么？没有，我们见面再说吧。好吧。